的都是自己剪出来的。放松就可以了啊。这种是发炎的吗？对啊，它旁边都化了，它首先是化脓嘛。之前弄了一下，昨天流血了。肯定的，你这。看吧，你这么大一个劲儿，它能不？这个地方看见没？这里，感觉怎么样了？比起其他地方修，轻松一些，轻松多了。这地方搞得好痛。